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以况众生，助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缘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如此来曾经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身？若实无身无不生，唤起机关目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谁隐着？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执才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然可测。镜离看行见不然，水中周月真莲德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至高，冒甲骨刚人不顾，穷是直，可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，贫则身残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。用无尽，利物应机中不吝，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欲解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是甘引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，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曾杀诸佛体皆同，狮子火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泪，相向奔波失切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诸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，纵欲刀锋禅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未忍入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者，沉吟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局安居时潇洒，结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逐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叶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谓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，降龙波，解虎须，两股金环明历历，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
无相无空，空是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，并亦然。凡如避逆而投火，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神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舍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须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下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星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提伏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句数句非数句，以五灵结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哀暗，不离当处常甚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指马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佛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天天莫测。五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朝夕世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楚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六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过除尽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气顺眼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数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沾禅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朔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窍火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莫人情，有疑不解，直须真。不是三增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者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顿绝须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种姓邪，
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前纸上生死解，直指为业往施功。根净法中悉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还息还数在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菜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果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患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真皆懵懂顽皮蛋。其知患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结。有二比丘幻银煞，脱离荧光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浑骨脆身为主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觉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如铁轮顶上弦，定慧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尊说。降驾峥嵘慢净土，水见螳螂能拒测。大象不免于兔惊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为了五经为经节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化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铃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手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渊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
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黄梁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洪文信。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正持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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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后学今天导读到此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浅显同修们，大家晚安。